卫星锅和这个，哇哦哇哦，大家看见了吗？它已经进入了一个自动的寻星的模式啊。Hello， 大家好，我是安迪。那么 Starlink 这个包裹呢，今天是终于送到了啊，在海关停留了大概有1周的时间。那我废话不多说，我们快速的给大家做一个开箱。啊，这个包裹其实是超出了我的预期。因为它实在是太大了啊，我用秤量了一下啊，它大概要30斤左右，30斤啊，OK， 我们看到它上面有一张简易的说明书，这个应该是见过最简易的说明书了啊，非常的直观。首先把这个卫星，这个大锅固定好，然后呢，它告诉你不要用手去碰它，去挪动它，然后这个锅会自动的寻星，然后这有个电源适配器。一端是接这个大锅，一端是接这个无线路由器，然后呢就用手机去进行配置就可以了，这可以说是非常的简单。OK， 我们把它放到一边。哇哦，这个盒子做的是非常的精致啊。OK， 这就是所有的东西了啊，我们看一下，一样看。首先，这个是一个三脚架啊，这是一个支架吧，起固定作用的。OK， 然后看一下，这个是那个 WiFi 路由器，做的还是很精致的，而且这个非常压手啊，很有这个手感和重量，有分量。而且我发现它长得特别像马斯克那个，有点像马斯克做的那个 Cybertruck 啊。纯金属的质地，然后这边是塑料的。OK， 我们先把它拔下来，把它放到一边。OK， 然后这个就是电源。电源我们先把这个网线拔下来啊。OK， 这是一个电源，它这个一端是给接收器来供电的。然后这一端是给这个无线路由器来供电的，它都采用的是 PoE 啊，就是以太网供电，用网线来供电的。我们看一下啊 ，Starlink Power Supply，OK， 然后它的 PoE 输出是56伏啊，这个是比较高的了，1.6安培。另外一个是输出是56伏，然后0.3安培。OK， 电源线放到一边，这是一根网线，是连那个无线路由器的。OK， 这个哇，这个估计得有个30米吧，差不多。因为这个有好多用户是需要把这个接收器去安装到他们的那个屋顶，所以说这个需要。走线就是把线呢引到自己的房子里去，需要走这个天花板啊什么的，所以说这个线做的比较长。OK， 下面就是我们的主角了，就是这口大锅。它网上说是比披萨饼大了一下，但是其实它真的是非常大，而且非常的沉，我一只手都有点吃力啊。OK， 我们把它转过来。哦，原来它的正面我以为是金属的，但是它不太像是金属，它更像是一层那种塑料啊，这种纤维制品啊。OK， 但是它这种材质应该是无线信号穿透性应该是比较强的那种材料。OK， 这上面有点脏。哇，真的是很沉。OK，
我们先把它放到一边，我来整理一下啊。OK， 那么我们现在把这个锅固定到上面。OK， 好，大概就是长这样子啊。然后呢，我再把无线啊，这个错了，把这一端网线接入到这个电源的供电装置上 ，OK。然后我们把它通电。OK， 我们看现在已经灯已经亮了啊，清里面灯已经亮了。接下来我们把无线路由器给接上啊。OK， 两个灯已经同时亮了，这证明他们正在给这个卫星锅和这个哇，大家看见了吗？它已经进入了一个自动的寻星的模式啊，但是我估计它现在应该比较纳闷儿，他说我在哪里呢？我怎么找不到卫星呢 ？OK， 那么一会儿我把这个接收器放到阳台上，然后我们看一下。用手机 APP 去初始化这个网络的一个情况。OK， 那我们现在来配置一下 Starlink 的这个 APP 啊。按照这个提示，我们点 Next， 然后呢 Connect to Wi-Fi。OK， 它已经自动找到了 Starlink， 它问我要不要加入，那我们选加入。我们看一下 ，OK，Connected， Please wait a moment， 要稍等一下啊，现在应该是要进入到那个它寻星的一个过程。OK， 它现在是让我输入一个新的WiFi 的 SSID。那么我就随便输一个 Starlink， 然后输一下密码，随便说一下啊。OK， 现在正在配置这个 WiFi， 我们稍微等一下。我们看现在还是有一点问题啊。OK， 我们看现在这个还是有点问题啊。我们再一次进入到那个 APP 里边啊。OK， 现在属于 offline 的状态啊。现在看看这个接收器能不能自己去找到头上的卫星。OK， 刚才经过了一些 troubleshooting 啊，这会儿它又连不上了，这个信号还是断断续续的。刚才有那么一小段时间它是已经连上了的啊，所以说可能是这个卫星跟这个接收器之间的通信还是存在一定的问题。有可能是 OK， 我们看到现在它又已经连上了啊，我们马上做一个 speed test。OK， 我们看一下啊，23兆、34、36、40、38、37、36，这个速度不是很好啊，这肯定是跟这个头顶的这个卫星，它可能位置不太好，而且我们家上边遮挡太多了。OK， 它现在停在35兆比特每秒啊。
然后现在又没有信号了，说明这个连接不是很稳定，还是需要更开阔的地方啊，就是天空比较卫星跟天空之间没有任何遮挡，这个是最好的。OK， 现在又连上了，所以说它这个连接现在是断断续续的，我们再测一下。15、21，啊，这次稍微好一点。啊，停在了52兆比特每秒。啊，这个测速网站竟然是 Netflix 开发的啊，挺有意思的。OK， 那么现在呢，又过去了几个小时的时间。这期间，我又陆陆续续的做了一些 speed test， 结果发现它的网速还是有一定的提升的啊，可以达到将近100兆啊。然后呢，还有120兆，稍后又得到了140兆的速度。然后最快的一次是测得了180兆，这个已经说相当可以了。只不过呢，我们看最后一幅图。这个是它 Starlink 自带 APP 的一个统计数据啊，它的 ping success 非常少的非常可怜。我们看这些粉色的这个时间段呢，它就表示Starlink 这个卫星接收器被遮挡的时间啊。过去的1个小时中，它有34分钟的时间都是被遮挡的状态。只要有遮挡的话，它的连接就是中断的。然后没有找不到卫星的时间是4分钟，然后还有17分钟的时间是整个当掉了，就是根本就没有连接。所以说现在这个连接的稳定性还是非常的差。那么相信在未来 Starlink 往空中发射更多的卫星之后呢，这个信号稳定的问题应该会逐渐的解决掉。OK， 那今天的测试呢就到这里。接下来几天呢，我还会做一些针对性的测试啊，比如说，它的路由到底是怎么走的哈，还有就是啊，我可能会开着车带它去，郊外，比较空旷的地方再进行一些测试。OK， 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感谢大家的观看，我是 Andy，我们下期再见。